师傅，这是干啥的？别乱碰，碰坏了怎么办？你注油了吗？没呀。先把油注了。好。开始封山路，5分钟之后比赛。等等，师傅。哎，我注完油了。注完油了啊？你注了吗？注了。你注了吗？注了。注了吗？注了。你没注。刘师傅，我刚才真注了，你就让我练车吧。你没注。我刚才注油了，为什么刘师傅不让我练车？这是为什么？大家能不能告诉我为什么？为什么？